跟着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把船跟2个人的高尔夫球具全部塞到老板的 Model X 里，然后这个位置就刚刚好可以放下发动机。我怀疑它就是这么设计的。很重这个。哎呦，我觉得轮胎刚刚都。 只能竖着了，车是不能载多少重呀？你拿去拍一下。 我靠！好可怜，我们就这么小。适配躺在这儿。哎，你电脑可以放这儿。啊，对，我电脑要放一下。怎么塞？哇塞，我们前面。哇！今天得要辛苦他了。不用，你跟谁在讲前后座？我跟 Coast Guard。 好了，你不宣告一下成功吗？哦，清空啦！出发！出发。我刚刚那些都不配被剪进去吗？厉害！刚刚在聊八卦，可能不好剪。啊。你今天是去干嘛？对，今天是去 Pismo 啊。好，我们现在4人小队准备去 Port of St. Louis， 然后这2位是高尔夫球选手。啊，我们这2位是出海选手。运什么动啊？去什么运？我去打球，他去钓鱼，对啊。嗨，镜头有点脏啊，怎么？怎么？喂，形容一下。这牛筋感觉有点像那个鸡胗，你呢？感觉有点像鸡胗加牛舌。对，你呢？鸡胗加牛舌。鸡胗加牛舌啊，那就再来一份。净水烧烤的味道。这个不也可以搞吗？我他是什么？